心，天天开心，天天笑甲规下晡。阮的笑亏是满仓库，剧情趣味是一步又一步，来又来又入来遮济，入来遮济。阿公带孙，爸带囝，翁带某，妹带兄。小鸟你大听，阿公啊伫遮坐，阿婆真歹势，阿公啊对阿婆搁生一个宝贝，阿婆才知是阿公啊看天天开心，暗爽在心内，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。欢迎收看《天天又开心》。安怎？看啥？讲实在哦，恁这个艺人拢欠运动。啊，你都不是艺人哦？我是艺人，但是我有咧运动。你运动啥物？你有看无？你当初天天开心，生到当20多年啊，身材拢有影呢。天天开心，生甲天天又开心。你看，真正无不倒呢。真正，阿免。啊，这个你话我呢？我天天又开心，过20年，我天天再开心，我咧生活，因为我拢去游泳。游泳真正哦，保持身材。是啊，一定爱啊。啊，若讲到这，我就见笑。安怎？因为我这嘛是天天开心的。是。啊，就你袂我。哦，我还搁差要几粒咧。两位哥哥，好，啊，搁一个妹妹。那这点哦，我偶尔啦，嘛，毋是讲逐工啦，啊，都有时啊。你做啥运动？骑脚踏车。骑梯咩？即摆拢有迄个脚踏车步道啊。我骑到八里去啊。无骑到远啦。然后我伫阮同乡咧骑一连顿差不多1点钟。但是我是倒转来半中度，我入去菜市啊，顺续买菜啊，再倒。我是过去菜市啊，我食香菇肉，今再过出来。无。你为代志骑到你无啦，毋是啦。啊，若讲到骑这个脚踏车，我真的足闹过。最近哦，我咧去金门啦，啊，住喺饭店，啊，饭店头前哦，有足侪只脚踏车伫借人。你租人？借人啊，免钱嘿。我用借啊，免钱哦。我就甲骑，去伫金门呢，啊，拢爱有八架。我骑到跋倒。你有足闹过。哎呦，你看运动你两骹啦，哎呦。你是安怎迄枚是吧？软脚啦哈。啊，你少年呢？我嘛爬山呢。哦，你爬什么山？哦，你真哎呦，你也看。哦，所以讲哦，运动最重要的啦。要个做这运动啊，但是哦，要讲运动之前，先来看下轻松的短剧。哎，请。我要来去看糖糖。剩几点啊？阮糖糖喺上课呢。哦，我来去找钱仔泡。等咧。哦，我无骹手较慢咧，哪会使？你好心好行咧，钱仔这2天也是安尼无闲甲，你莫过共作做啦。是啊，你这奇怪咧，我什么代志你又要甲我动咧？我都毋是条命要甲你动，啊，你就免惊知影钱仔遐即摆来一个怪咖的人客。对毋对？这2天你就较忍耐咧，莫去遐共烦，去遐共乱。那当嘛干一个人客尔，你是咧惊啥啦？唉，咱做民宿的吼，迄人客是袂得势的呢。人客上大，客轮至上，吼，然后你得势着，你就宰客啦，知毋知？好啦，我知啦，我会尽量控制家己，莫对方甲得罪啦，安好。上好是安尼啦。哎呦！爱叫啦，爱插。有安尼啊，透早起来吼，啊无用东，无用西，无用这，无用迄啊，甲即人吼，腹肚拢啊袂食到物件啦。哎呦，你甲看卖，敢若一个宰过尔，就互你母甲喘皮皮啦。你就无法度啦，人咧讲闪无钱过，莫甲伊计较啦。我就知哦，你甲阮姊啊两个拢共款个性啦。哦，拢迄个什么呢？人客上大，莫得罪人客哦。人客虽然大，但是也袂当互伊要求伤济，安尼会破坏咱民宿的规矩呢。哎，棍啊，你唔知啦，宰过这人是足谨慎、足小心的啦。伊所要求的代志吼，到这当阵，我拢还阁有法度来接受啦。钱啊，阮棍啊甲我讲，伊带来迄个有气的查某囡仔是因太太哦。但是因太太还是毋是因太太哦？真正我唔知啦。
啊，毋过因两个拢困同样房间啊，安尼想起来应该是。一定是的，问我就知。我甲伊伫公园见面过，伊佫有介绍，我当做因查某囝咧。哎呦，伊讲因太太，哎呦，迄幼叔叔伊也步落，迄老夫食幼寒笋，老不休啦，老低高啦。滚啊，拜托的啦！啊，你讲个老不休、老低哥、老夫食幼寒笋，莫提记我啦。好啦，安怎啦？恁两个讲这话，若去有知过听到你两个青草。哎呦，免紧张啦，免紧张啦，知哥哦，透早就去讲运动。哦。迄是讲哦，这世间的代志哦，确实我真正互人想袂到吼。是遮尔水的姑娘啊，竟然去嫁迄落老猴，哎呦，爱情的力量真正真伟大。真正足伟大，伟大的莉莉，美丽的莉莉，敢会当麻烦你煮一个物件互我自己？我都要啊哟。是啦。好啦，我来煮，啊你小姐姐，你好吼。贤惠莉莉，哎，足好诶。一个月佫要发作一摆啊！是安怎讲？时间到啦。哦。我知，好啦，你讲的我拢知。哎呦，迄个老高我无伫咧，你免烦恼，搁过2天啊就会有消息。好啦，我知，我会互伊死。好啦。先安尼啦，我敲互你，好，拜拜。走。转来啊！走，嘿，哇，真喘。会忝无？还好。那咱先入去，好我放烧水，互你散去，好无？好，行。行。你起来再来，甲人讲电话，讲没有死。安尼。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。有听有起来再来，甲人讲电话，讲没有死。安尼。You ask me, me ask who？ 我猜你英语做老的什么意思？你问我是要问啥？哎呦，真正讲没有死呢。敢会是咱听唔到？上好是咱听唔到啦。哎呀，若无讲要死迄个人，嘿，敢，知个，你我去叫陪啊！安尼咱要做？唔知。好男不出婚俗饭，好女不穿嫁俗衣。《金瓶梅》第85回。哥哥，哎，啊你创啥？我咧看书。我有看唔到，无你咧看书。你无看唔到，我本尊伫遮对啦。哇，啊那安尼讲起来，你毋着为着要陪我去图书馆，所以你逼家己爱看书哦。哎呀，其实讲起来哦，英英无创啥，看书嘛袂歹啊。人讲书中自有黄金屋，书中自有颜如玉啊。哇，足认真的呢。啊是讲哥哥，咱来借问一下。好。你这个黄金屋的主旨，啊，还有你这个颜如玉住伫倒一间，你敢有记伫你的头壳底？有啊，我记伫迄壁哩。谈，莫滚身笑啦，我袂练到迄个程度哩啦。哎呦，你哪会这趣味啦？你安怎？迄边有人来哦。接公园人来就正常的啊。对啦，问题是哦，阮姊啊，甲迄下会长做伙来，这个无正常啊你。哎呦，来，咱立起来，看这比衫嘛。会长啊，你讲才过你这个老客户，这边带因某来，所以你嘛是头一遍看到因某咯。系啊，正经吼，拢是在个加一个来带民宿啦。啊，即摆带因某来吼，我嘛惊一个呢。无敢会这边恁带民宿，
想不定。头家娘，啊，你即马是咧讲啥啦？无啊，啊，无你会为着在哥的代志，当专工走来找我，嘿，啊，到底是啥物代志？你唔着讲？代志还未确定，上好莫讲。会长啊，真是无啥物啦，人拢有好奇心嘛，对吧？我就是感觉在过这个人，我感觉足好奇啊，我毋知去找你啊。哦，我知影啦，啊，你跟青仔同款啦，拢认为讲在哥哦，长到一把年纪啊，还阁有法度通娶少年某，无简单哦。啊，对。其实哦，这嘛无啥。啊，正前哦，有一个80外岁的教授啊，带一个20外岁的学生啊，啊，这件代志嘛轰动社会，轰动一站呢。你敢讲起我袂记起？哦，这么轰动的新闻，我哪有可能放袂记？哟，所以哦，在过一把年纪哦，带这少年某吼，我无感觉啥啦。啊，讲嘛有影啦。哟，是讲下晡吼，我盈啊，无啥物代志啦，我想讲哦，要我去遐看在过一个啦。哦，应该啦，啊，顺咯。好啊，行。哥哥，喂，啊，你有听到因讲啥无啦？迄听哦是无介清楚啦，但是敢若讲甲在顾有关系了。嘿啊，啊是安那吼，一个在过来咱的民宿街段，那大家咱紧张到要害去啦。我好鼻塞，我鼻出着气氛无啥共款。无啥共。人讲吼，家私放伫内裤。你讲啥啦？无啦，机关放伫仓库有问题。有问题。啊，你不是要困中觉，哪会阁起来啊？困袂去啊。啊，来啦，恁哥食。啊，谢谢。啊，两个都好好啊，也无安怎。人呢？哪会无看去？啊，在过咧？仔哥，咱唔知有什么代志吼？我问你一下，你伫遐偌久啊？我老实讲，有淡薄仔时间啦。你是咧监视阮某，还是去杀掉阮某咧？无啦，仔哥，我哪会敢唔敢安尼啦？我是足欣赏你的，娶你遐尼水，遐尼贤惠某，替你欢喜啦，替你欢喜。敢讲你还袂娶？就也无钱，搁人也老，所以姻缘还袂够啦。讲起来你真含慢啊！到即马还袂娶无？我来讲哦，你拄则安尼吼，我已经告你啦，告你偷窥、侵占隐私，知无？仔哥，请你原谅我，后摆我唔敢啦。好啦，莫甲人吓惊啊！伊会偷看我，表示恁某我真水，你一定都有面子啊，对无？仔哥，恁少年少啊吼，真正吼。讲了真对，水，赞。好啦，恁开讲，我先入去忙。好。啥？阮某讲原谅你，即摆准拄好，后摆袂用安尼哦，知无？多谢啦，无后摆啊啦，多谢。仔哥啊，文友，我就知影你爱食水果吼，专工买2盒水果来啦。这2盒水果吼。是头家娘专工要来请你的啦。嘿啦，仔哥，我就唔知你爱食啥物水果，想讲我凊彩拣2项啊，你茫去嫌呢？你真会讲话呢？请问你什么校毕业的哈？你敢会用安尼讲较好听呢？袂用讲我专工为去买，就是讲唔对，我嘛袂受气啊。讲话才含慢你啊！歹势啦，就真正含慢讲话。你头家娘。讲
讲话是一种艺术，知影无？是，我知影。是讲在个，你住遮敢住的惯势？马马虎虎啦。啊，除了咱这个可爱的头家娘甲头家以外，村里都还可以啦。啊，我知啊。青啊，头家娘，啊，你拢有听到哦？拜托，以后改进啦，吼。是，会改进。我甲讲。呀，啊，你小弟咧？哦，出去还袂倒来。麻烦你甲转达一下，莫伫我骹上后讲我的歹话，有才调当面甲我讲。哎呦，谁讲？啊，阮小弟仔人咧外口，啊，伊讲你什么话，你哪会拢知？无怪你有顺风呢。哦，伊伫骹上后就是讲我讲，迄个老弟哥。哦，厉害，厉甲嗨！吼，我还袂讲话吼，伊就看到我的老弟仔，伊拢知影我要讲啥。卖个后白讲。头家娘，不要紧，互伊讲。心肝头真郁卒，若无讲出来，毋拄带病，这讲不要紧。水。来你，嘿，你这一个人，你的大量法，你的个性我欣赏，你这种人我介意。你免介意我，你介意我也真惊。你我较客气，较尊重爱我就好啊。我本来就对足客气的，只是你家己安尼怪怪啊。我是对一点怪怪，你讲。你讲。我讲，你听，你吼人歹，个老，个生倒安尼普通，佮一点仔两讲。嘿，对，啊，生我都带遐尼水的，查囡仔做某啊？讲真个，我嘛是安尼想。哎呦，拜托的好无？恁两个讲话较有站扎的啦。好啦，你也知哦，我讲你听啦。就是吼。你有想要听无？对，你讲，你到底是用什么手段捉到恁某的哈？啊，对，我嘛要听。好来，咱平平吼，拢我袂出咧。用头脑，用心，用行动，这个三合一，欠一项就袂用的。我听你咧放插废，三合一咖啡我定来啉拢无效。你讲什么用脑、用心、用行动，我拢有用，结果堂也无要给我。阿公哥哥，你莫白讲好无？咱只是朋友，还没有论及婚嫁。有听无？三合一的咖啡有啉无消化，较拍拼的啦。啊你也毋是我，你也知我无拍拼。啊，我知啦，你即摆娶了幼气某，娶了水某，你讲话大声啦，你讲话拢对，阮讲话拢使尿啦。我较好运，你较歹运，当今日某哩啦。啊，迄甲好歹有无关系啦，天公伯也无目睭，天公伯也无公平啦。我这个少年年轻有为的，随这老伙仔老个歹个拗个搞晒出来老不死老逼哥，你安那，你唔承认老的哦？我你讲，你这食袂老死袂臭啦！我你讲啦，啊，你这老翁听子无世间无同款，无干那你一句啦。大哥，安尼。那钱你嘛有份咯。无啦，伊即摆用死吼，你要来侮辱你啦，你较适合你。你吵嘛啦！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。乡亲大家好，咱今日天天又开心，要讲的俗语就是讲，顶一代欠长内多，咱一代呢骑马收租，下一代呢野扫手在扫街路啊。这意思讲愈来愈流尾啦。嘿啦，人顶一代足认真拍拼、勤俭，才有迄个成就。结果放互咱这代，老残远互咱，老做善互咱，啊，互咱会当足辛苦。收厝税、收餐租，所以下一代呢。唔拍拼啦，你讲啊都顶一代有留互咱啦，啊如安尼质感吼安尼，白开啦吼，啊所以个安怎了？人讲吼，富无超过三代，对无？啊你即摆来你尾啊都咧扫大路咧做事啦，啊有还唔做咧，要做流浪汉。是。我要反省。你是哦。我做唔到代志啊啦。是喏。因为我今日透早去食早餐啊，迄早餐我夹一嘴无好食吼，我怎啊甲蛋掉袂？哎呦，安尼讨济啦！怕是人的命哦，这这好就是咧，家在雷公唔知啊，雷公若知啊，为遮甲你讲。不过这就是照常无滴的。两支脚拗起来，拗起来。
插队袂水咧。哦，讲实在，这是咱这代有责任呢，对对无？咱爱互咱的时势讲，爱知影讲哦，顶一代辛苦，对啊，袂用讲安尼遮尔啊凊彩，哦，袂袂使费钱开钱，袂使费率对啊哎。哦，时间过得足紧的呢哎，一个30分钟又过过去，要甲大家讲再见咯。对，咱个天天又开心呢，你红坑现代少年朋友，咦，爱笑吼。细汉时，人拢笑我憨头憨面，出头天，毋甲亲像海甲天边。平常时，无人唱歌一句一字，彼当时，毋知人生爱做自己。一路行来，总是有苦有甜。你是我的王理由，我感谢你。世界流浪牵手走天涯，你做我的粉丝，上天的安排，我拢欢喜。一路行来，总是有喜有悲。你是我的王理由，我感谢你。祈求灵针北大保庇我，唱出你的心情。一路行来，为你唱歌，念歌词。将北大保庇我，唱出你的心情。一路行来，为你唱歌，念歌词。一路行来。